大家好，我是陈破认子。那今天跟各位聊一下，就是我们做冰糖柠檬的就是在制作上面的一些基本的一个要求。那首先先谈到柠檬这件事情，因为其实我们在大家整个过程大家都很知道是说我们用的是有机转型期的柠檬。那为什么我这么坚持要用有机？那这回溯到，其实当初我在做研发的时候，我曾经有一批的柠檬，因为我时间很赶，我就到附近的传统市场去买一些柠檬酱来做。然后那批在做的时候，我会发现奇怪，我平常做的就是酸甜一点点苦以外，怎么会有一个好强劲的一个辣味？然后那个辣味是久久是无法挥散掉的。然后所以那时候我会想是说，奇怪，我没有加辣的元素，为什么它会辣？那时候我才慢慢感觉到不对，那应该是农药残留。可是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其实我明明已经用菜瓜布很努力去洗它了，可是还是有这股辣味。那所以那次之后，我十分笃定，就是说我们做这个商品绝对只使用有机，就是有机验证的一个柠檬。因为其实它是这个有机冰糖柠檬，它其实它整个制成在古法上面就是冰糖炖柠檬，经过长时间的熬煮，包含皮也下去哦。那所以你今天做了这个冰糖柠檬下来，好，你这样制作出来，或许你得到柠檬的营养，可是相对的你也把农药给起进去了。那这其实是有点丧失当初制作的一个美意。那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在使用有机柠檬，它绝对不是号称的。我们从农友他寄新鲜柠檬到食品厂的时候，每一箱都要有无农药残留的一个就是检测报告。然后还有它有机标章的贴纸，这些都要在它的包装盒上面经过这通过时候，食品厂才肯收货。所以其实它在整个验货过程就是十分要求就是这样的物料来源。那这是可以让各位比较安心的一件事情。那第二个部分的话，很多就是一些比较可能熟悉中药部分的客人就可能会说，那为什么这里面没有陈皮呢？好像看到中药有些其他的做法是它有加陈皮。那这部分的话，的确我们那时候有考虑是要再把陈皮加进来，可是其实我们在做这支冰糖柠檬的时候，我们对柠檬的收购价都是有机的收购价，它可能比你现在市面上看到柠檬的价格都还要高很多，高几倍。那我们要使用陈皮没有问题，那因为其实这支商品它之后会去来做就是有机验证的，那所以陈皮进来它也必须要是有机的。那想想看，就是里面用有机的柠檬再加上有机的陈皮，虽然我不知道哪里可以找到有机的陈皮，整个加进去，这罐会要卖多少钱？那所以这样均衡下来之后，我把我的门槛再拉下来一点，就是好，我只要做到冰糖跟柠檬就好了。这是当初我们去基于它的售价的考量，所以我们去做好，就是就我们基本款去把它做好做满的一个想法，这样。那第三个部分就是说，我想要提到就是说，其实市面上像很多在做冰糖柠檬这样的商品，台湾、香港都有。那我想要强调就是说，陈铺做的这支冰糖柠檬，它用的我们今天配合的不是自己家里面厨房，不是找一个小的食品厂，我们是找经过 ISO、HACCP 认证的食品厂。那找他们的部分是因为，其实他们整个在厂房，在整个生产过程，它的整个规格是非常的高的。所以像我们食品进去，它包含它的验货、它的制成、它的工厂环境，它所有人员的所有的一个清洁的一个制服，这些都非常的要求。那包含到我们的包装部分的话，它可以有更好的一个就是真空杀菌的那个真空包装，还有杀菌相关的处理。其实杀菌是一个很专门的一个食品加工技术。那这些都可以做到位，所以其实陈铺这支冰糖柠檬，它的有效期限可以开到2年，在不加任何添加物的情况下，这个不加添加物情况下，你可以直接去看我们的在成分的部分。成分部分的话，我们真的只有冰糖跟柠檬，没有果胶，没有水，没有抗氧化剂，没有维他命，什么全部都没有，就只有冰糖跟柠檬。那这也会是说，其实让我们这支冰糖柠檬它更为精华、更为特别的地方。那这边是提供给各位参考，那希望你们能够吃到我们为您做的一个很棒的冰糖柠檬，谢谢。